咳嗽、痰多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主任医师曹桂琴。大家都知道咳嗽与肺有关，咳嗽呢，它是肺系多种疾病的一个症状，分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，以咳嗽、咳痰为主要表现。起病急、病程短、伴有肺为表症的为外感咳嗽，病程比较长，而且呢反复发作，伴有其他兼症的为内伤咳嗽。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强调了肺气受邪以及脏腑功能失调都能导致咳嗽的发生。接下来呢，我还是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做一下病案分析。3个月以前呢，我在线上接诊过一位女性患者，60多岁，咳嗽病史已经有10多年了。当时因为她得过一次急性的上呼吸道感染，发烧、咳嗽、咳痰、休痛，当时治疗的不够彻底，咳嗽反复发作。近几年她的症状是逐渐加重，咳嗽痰多，咳白色泡沫痰，她是因痰而咳。每天早上的时候，痰咳出以后，她的咳嗽就随之缓解了，但她的肺里呢总是感觉到有痰，不断的咳嗽咳痰。同时呢，她还感到胸闷体倦、胃胀，吃的也少，舌苔白腻。患者是脾湿生痰，上自于肺，痰湿蕴肺症。中医认为呢，脾是生痰之源，脾湿见蕴，聚湿生痰，痰浊上自于肺，肺为储痰之器，肺的气道被阻，肺湿速降，则出现咳嗽、咳痰，痰出则咳平。用燥湿化痰、健脾止咳的治疗方法，方子用2陈汤和3子养亲汤加减，起到疗效。临床上，外感咳嗽为六淫外邪犯肺，有风寒、风热、风燥等不同。内伤咳嗽呢，为脏腑功能失调引起的，有肝火、痰湿、痰热及肺虚等区别。不论是外感咳嗽还是内伤咳嗽，它的病位都在肺，与肝脾肾有关。临床上，除了直接治肺以外，还要治脾、治肝、治肾等整体的治疗。外感咳嗽一定要及时治疗，若实治或治疗不当，日久不愈，耗伤肺气，可发展为内伤咳嗽。内伤咳嗽若能及时的注意天气变化，随时的增减衣物，避免感冒，并能在咳嗽缓解期坚持缓则治其本的原则，坚持用药调理，以补虚固本，可达到根治的目的。这也是我每次都强调的。上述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，具体的症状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本期的内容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